跟你把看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 Make 大叔，今天就来到增加豆浆。好，人爆多了哦。我看看啊，不知道等不等得到，人超多的。哦，他现在好像改没有内用了。好，那营业时间在这边。好，那排队的人潮超夸张了啊！周年庆，周年庆啊！哎，这有点扯了哈。这真的很夸张的人潮啊！好，这个不输给护航豆浆的人潮啊！好，那停车不便要稍微注意一下啊！啊，这样都是违停啊！所以想吃你就要排队排很久。哦，真的排超长的啊！哦，这个队伍超夸张的啊！哦，可以看到店家正在制作餐点。好，大概已经排了半个多小时，终于快到了。你怎么那么久？你是超长，不是只有我在拍，很多人在拍。他说半管，但是我说他的半管。他说半的时候就好了。好的，刚烤出来的烧饼还蛮香的，很酥脆的声音哦。像这个排队的人潮还是这么的多，然后上面写挂叉处不要排队，还有一个规定要看一下。差不多排了40分钟，终于到这边。
差不多有耐心要等啊，就是差不多一个小时左右，超夸张的了。哦，蛋挞限购两颗。啊，那我要那个蛋挞两颗，然后还要那个烧饼夹葱蛋。哎，这样。点了烧饼加葱蛋，然后蛋皮蛋挞两颗。哎，多少？哎，好，谢谢。哎 ，OK， 哎。来，这边可以点呢。哎，还有我加些好了。我点两个而已。啊，他有限制，只能点两颗。好，谢谢。好 ，OK。没有买蛋挞。好，那就蛋挞就只能买两颗。啊，大家就看一下这个人潮了哦。大概就可能要一个小时左右，如果你想要来买的话，啊，就是到这么长的人潮啊。啊，因为它现在没有内用，所以这开箱是困难的啊。然后蛋挞就长这样。蓬松蓬松的啊！我现在吃吃看，嗯，哦，酥酥脆脆，酥酥脆脆，很软 Q 啊！哦，其实吃起来跟这个肯德基的有点像啊，嗯，哦，中间感觉像布丁一样柔软啊，好吃啊，确实厉害。很香啊，胖滚滚，胖滚滚，应该热量也很高。然后第二颗感觉烤起来比较漂亮啊，哦，都是用烤箱烤出来的啊，外酥内软的，值得试试看。嗯，好香，喷喷香喷喷，啊，不错啊。一颗40块，好，这样看得清楚了哦。啊，悲剧，掉了一点点。好，那我觉得是90分，有点小贵啊。中间像布丁般的口感，那外酥内软，应该是小朋友会喜欢的口味，好吃。好，这个蛋挞不会过甜。好，这刚烤好的烧饼，烧饼夹葱蛋很酥脆啊。好，那现在就试试看啊。啊，这个蛋饼饼皮外层比较干，真的要配饮料。如果跟护航比起来，护航的烧饼比较好吃。我觉得啦，嗯，啊，葱蛋还蛮香的，但是烧饼就偏干了，口感偏干。啊，葱蛋就软香软香的啊，大概要配个饮料哦。哦，就这样干干的啦哦。吃到有蛋的地方才稍微感觉比较好一点。啊，烧饼的话，我个人还是推荐护航的，个人啦哦。那分数是80分，蛋挞比较好吃，然后其他好像就比较普通一点点啊。啊，就给各位朋友做个参考，排队排将近1小时啊，就看值得不值得。好，那还是恭喜店家重新营业啊！好，那各位来做自助用餐愉快，拜拜！好，自由外带。好，那紧接着就到这个肥臀屋巨大猪排食堂，这是这一间店这边的样子。好，那这个是全部的菜单。好，那总共就点这样。好，那有好几种调味料可以任君选择。啊，再是这个韩式泡菜，然后总共是360。
吃起来就还好哦。那刚刚因为这个店家有店家规定，只是我坐到固定的位置了，但是口气我觉得是不太 OK 了哦。好，那分数是70分，服务态度有待加强。好，这家就是这个布洛克小可爱阿贵推荐的哦。那当然就看自己的想法。好，这就是无糖的茶，就只是口气上听起来不是很舒服了哦。好，那无糖的茶喝起来也还不错啊。那台北市就寸土寸金，感觉就是冷冰冰的。好，那刚跟这个店家觉得这样沟通无果了哈。那他这个服务生觉得他口气没有错啊，我也觉得我没有错，所以不吃了啊。好，那不予置评。那各位来就祝你用餐愉快，拜拜。